同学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新能源汽车维护与保养课堂，我是郭老师。在前面的课程中，我们已经了解了新能源汽车空调暖风系统的类型及工作原理。为了确保暖风系统能够正常运行，我们需要对其进行定期的检查与保养。本节课我们将通过现场实训的方式讲解空调暖风系统的检查保养，让我们开始学习吧。设置警戒线，设置高压警示牌，车辆正确停至工位，安装车轮挡块，目测车辆外观无异常，绝缘手套。万用表，照欧表等。铺设车内三件套，打开前机舱盖并安装车外三件套。
检查电路线束及插接件连接处是否对插到位，有无松动、破损、腐蚀等问题。若未达到要求，则修复或更换。检查插接件线束波纹管有无破损，若有，则修复或更换。检查插接件内插针是否有退针、弯曲等异常现象，若有，则修复或更换。检查 PDC 螺栓连接是否紧固，确认拧紧力矩是否符合要求，若不符合，则进一步拧紧到维修手册上所要求的力矩。打开空调 AC 开关，按下内外循环按钮，按下温度加按钮。制热功能启动。空气通过 PDC 加热，从仪表盘通风口输出。暖风功能打开几分钟后，检查吹出的风有无焦糊味。在今天的课程中，我们重点讲解和演示了如何对新能源汽车空调暖风系统进行有效的日常检查和必要的保养。新能源汽车的推广使用，不仅是技术进步的体现，更是我们对未来绿色生活方式的追求。我们要以高度的责任感和敬业精神，对待每一次的检查和保养工作，用实际行动支持可持续发展的理念。本次课到此结束。如果你有任何疑问或想要了解更多新能源汽车维护与保养的相关知识，请随时关注我们的课程更新。再见。